我们今天又准备杀好几只老鸡。这个是我们外地的朋友要了好几只这个老的公鸡，然后说让今天给它都杀了，然后杀个6、7只吧。你看这鸡的凳子都可长了，你看，就像这一只。都5、6年了，跟2个弯刀似的。它这个爪子太尖了，而且它是一只，你看黑的这种草鸡，你看好看吧？这个鸡长得挺俊了，你看，都舍不得，你知道吧？感觉好心疼啊！你看这只鸡漂亮吧？你看这个鸡蹬着都这么长了，都平均都是3年左右了。你看这个3、4年了。3、4年了。再看这几只，这2只，哦嘿，你看这2只蹬着都这么。你看这鸡好吧？都是老鸡，而且肉还特别紧实，肉特别紧实。看这大黑凳子，看这大黑凳子，都是好鸡，都是好鸡。那边还有几只？那边还有几只。然后今天把它都处理，因为8月12了，今天都马上就要快过节了，该送礼的都得提前送了哈。公鸡你别怪，你是人家一道菜，明年暴鸡再回来。1、2、3、7、8只鸡，还有鸡蛋。哦，风雨无阻。风雨无阻。行，出发。去吧。走了，你慢点下雨哈。好嘞。好，安全送到。而且是的，冷死了，冷死。以后得穿厚衣服。好嘞，回家。